外面滔滔河水滚滚向前啊，又是一天开始了。小鸟在叽叽喳喳的，太阳也出来了，完美啊！哎呀。昨天在这滑倒摔跤啊，再从这上去一次，直面啊，再一次直面，它是有一点点滑的。不知道它这个有一些细小的，它土质它不紧，所以昨天不小心滑倒了。啊，上来了，哎呀，哼，出发出发出发！大好天气。大好河山呐、哎呀，哎呀，这个太阳晒的是真舒服啊！今天会有一点点海拔提升，具体提升多少没有看，估计也就是300、400这样子吧。明天会更高一点了，明天会到达3000多一点吧。够高的这一块。我现在所在的这个位置呢，叫岔河大桥啊，前面拐，然后应该开始提升海拔了。过了这一带山谷密林，应该很快就有村庄了。前方那里就是桐场河了，要在前面大左拐呀，就在前面大拐了。然后这里开始海拔提升了。快上来了，这由上往下看就感觉不一样了。哎呀，往前面再走一会儿，应该就有村子了。等一下在那里稍微喝点水补给一下吧。哎呀，不知不觉又走了这么远了，海拔应该已经来到了马上2500了。时间马上来到12点了。已经上来这一带的最高点了，那么往前面就开始下一点点坡，有一个村子叫沈家村，过去看一下吧，看一下有没有补给。其实再往前面走一点呢，好像还有个农庄，但我估计没有开门。哎呀，真高啊！这一带很安静啊。只能听到一点点的鸟叫声，还有水流声啊。其实这下面露营都很好，前面是可以下去的。有时候需要的时候呢，碰不到；不需要的时候呢，这种露营地啊，那是最好的地方了，又有水又安静。也算是出来了。今天后半程有一大部分的路，基本上都是靠近村庄的了，会更好走一点吧。但是快到目的地的时候，好像还有一个坡，也就这样子了。后半程也就慢慢的这样晃悠吧。出来了就是一片开阔啊！哎呀，还别说，真的有点饿了。还好前面有补给。哎呀，山下全是居民区啊，这个山好像被雕刻了一样啊。这一块土地翻新的真的很整齐啊！春耕开始了，我这边好像在撒肥还是在什么，也是在翻地啊。
它这后面还有一个小院，我点了一个菜，家常豆腐啊。哎呀，老板还拿了点花茶过来尝一下。哎呀，挺好喝的，还挺香的。哇，拿了一壶，可以慢慢喝，因为到目的地也不是很远的，就剩8公里左右吧。啊，在这外面坐着还有点冷，其实在小院里面可以坐的，我坐外面吧。开动了，开动了啊！家常豆腐，饿了真的吃什么都好吃，也不会挑食，也不叫不挑食吧，因为人都有一个自己的习惯，一定会吃自己习惯的饮食嘛，因为反正都是吃在肚子里面，吃饱了就行。旁边还能晒晒太阳。坐久了也是冷啊，继续出发了，应该有7公里左右就结束了。现在往回走啊，傻不愣登的，走的着急，充电宝忘记拿了，我的充电宝在人家店里面充电的，还好走的不远。这要是走远再回来拿的话，或者到了再想起来的话，那就真的是鸡肋啊！啊，拿也不是，不拿也不是。我刚刚走着走着，突然一个石头从我旁边飞过去了，是有个车从这旁边过去嘛。那个车的轮胎压到一块石头，那个石头一下蹦出来了，从我脸旁边直接这样飞过去，然后掉在旁边的那个水塘里面。我后面是个水塘嘛，哇，就那么近一点点哦，直接从我旁边冲过去。前方右拐有一个景区啊，叫番人古寨景区啊，看一下四周的环境。等下这个景区我拿手机再拍一下吧，四面环山。就是这里了。一个可以回归本真的地方。这里还有一个生态湖呢，里面养了鱼，好像在里面是可以吃到这里面养的鱼，好像是，我看在这写的，生态湖鱼现捕现捞。走了走了。走着走着就越走越远了，又要进山里面了。在我左边的山后就是琳琅泸沽湖机场了，挡住了是看不到的。风又大了，哦呀，那边有人在放羊呢。前方马上到达今天的目的地定位点了。这个天气了还好有点太阳。如果没有太阳的话，这个风吹着其实是真的很冷的。我那会儿在那儿吃饭，然后坐那儿喝茶的时候，稍微坐一会儿，没有太阳就很冷啊。在太阳旁边呢坐一下呢，哎，就好多了。山里面呢，一到黄昏的时候呢，那个风就特别的大。到早上之后呢，就风平浪静了。现在的时间已经来到3点半了，此时的海拔高度来到了2600多了。明天也就爬升个400米左右了。到达目的地啊，加油站，稍作休整，然后晚点就去找露营地了。这里就是加油站，后面这一点点的都是一些商业中心啊，吃饭的、休息的啊，然后商场。4点半了。背着一点吃的，背着点水，去找露营地了。发现一处地方，脚底下，好地方，我喜欢。
应该可以啊，看一看吧。OK， 没问题。这里还有人在这烧过火，那里有一块平地，然后旁边就是小河，完美。赶紧把帐篷搭起来，风吹的有点冷啊。布好了石头阵呢，这太阳快落山之后，风就会更大一点。垃圾有点多这一块。已经5点半了，把泡面煮了吃了吧。把炉头拿出来，哎，这个袋子好用啊。炉头。然后气罐也在里面，刚好。哎呀，灯挂上了，哎呀，点火了，风还挺大的。水开了，水开了，哎呀，哎呀。刚刚好，哎，哎呀，哇，好香啊！外面的风是真大，哎，先搞一口火腿啊，哇，哎，再来一口汤，哇。吃个泡面，吃出了山珍海味的味道。吃饱喝足啊！这会儿太阳也躲起来了，被乌云挡住了。其实还没有太阳落山啊。那么明天呢，就直接进到泸沽湖了。后天呢，我会从泸沽湖云南的部分进到泸沽湖四川的部分，大概是这么一个情况。今天的内容到这里也就结束了，剩下已经没有什么拍的了。面刚刚也吃了，晚一点就直接进到帐篷里面开始休息了吧。晚上到了黄昏之后，风也特别大，也比较冷啊。而且今天我这个鼻炎和这个好像有一点点微感冒吧，但是整个人状态是没有问题的，只是说话这个鼻音呢会有一点点重。那行了，今天内容就到这里了，还是一样，明天正常出发，拜拜。